大家好，我是老胡。昨天晚上下雨啊，今天没雨了。今天要进行我们步行的新的旅程。上个星期呢，刮大风啊，这个一个树枝子，就那个树枝，直接刮下来，插这个路的中间，把它清理掉了。结果呢，就把这个树整个树都锯掉了。你看这个树啊，好像跟别的树不一样，不知道什么树。你看中间它有跟血一样的。现在整个面都变有点红了。你看这个锯下来以后，中间是红的，然后树轮是红的，树皮也是红的。这种树，这个锯的这个树就扔在这里了。你看，就这让它自己烂掉了。这锯下的树枝呢，上边呢，你看，也是红色的。甚至连小树枝都是，这种树很有意思。今天是晴天，温度呢7度。昨天晚上下雨，我们倒希望它晚上下的雨，白天可以出来走走，空气也新鲜。看看这个路啊也可以，不是那么湿。这里面都是铺的沙子，比水泥的好。水泥的水啊，它不容易渗下去。这个沙土地呢，有点水都渗下去了。没风，在森林里走啊，最害怕的就是有刮大风啊。因为对，有些好多的树啊，有些树枝子死了，容易掉下来砸下来。有一次我们就是在省公园，车突然开不动了，那个车就停在树林子里，刮着大风。还好掉下来都是小树枝，那真吓人，哐啷哐啷的。小树枝从那么高砸下来以后，砸到车上也挺响，挺吓人的。那时候生怕这个大树枝刮下来，盼望着拖车公子快点来啊，快点来。所以呢，建议大家呢要到森林里走啊，最好是避开有大风，没风最好。有点小风倒是没关系，但是也要注意。走的一些死树的地方，那树枝的这个容易掉下来。因为在加拿大这个原始森林都几百年、几千年的树都有啊，它又不砍伐，你看这样树，对吧？长满青苔，慢慢这个树就会死了。你看这些树枝刮风掉下来的。这些树枝都是刮风掉下来的。我们现在回家啦，该中午午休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录这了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再见。